海大赢家，我是詹璇。好，来看到今天星期五这礼拜的最后一个交易日，现在关心哦，今天台股中场小跌了11点，不过还是守住了季线，设在8456点。那么今天量能只有753亿，量能是有点萎缩的。期货部分呢，期货中场是小跌了3点，目前利差差来到了21点。好，今天盘势还有后续怎么看？先问想要专家巨阳投顾的张恩奎分析师，张老师好。选一好，各位投资朋友们大家好。好，上次我们看到我们说历经这个礼拜，说每天这个大起大落之后，今天看起来盘势比较趋向稳定一点，包含今天的当冲似乎盘也有点连在一起的味道。对，这个我们之前一直跟大家说不要看涨就说涨，不要看跌就说跌，大方向一旦确定了，它是不容易随随便便的就改变了。之前我们一直告诉大家请你偏空看待嘛，现在这个大方向有没有改变呢？它有一点点修正，但是偏空的倾向还是存在的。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早上我们在这个盘中做一个节目连线的时候呢，我们是怎么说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视画面。早上我们说过了加权指数呢，虽然昨天这是在讲昨天，虽然有大涨，但是成交量只增加了22亿而已量价齐扬当然对多头是一件好事，但是量能很明显的并没有跟上指数的涨幅，对不对？这应该大家都知道了所以呢，量能呢最好能够维持在千亿之上，这个对多方的发展来说才是比较稳当的所以这是你要观察的第一点目前看来呢，还没有这个转弯大方向呢仍然是做一个偏空看待那我们刚刚也说了，有一点稍稍的修正，修正什么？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第二段话好了这边有告诉你，我们连线的时候有继续说，在筹码的部分呢，我们呢是由原本的偏空看待转为这个中性偏空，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稍微修正的一个地方现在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看待，这是早上就已经提醒大家了当然这样的发展对多头来说也是一件好事，但是它转折力道是不够的很明显，因为它真的量能没有跟上来所以呢还在这边还不能算说是马上就转为这个偏多看待如果呢短线上呢只是指数在涨的话，但是量能却一直跟不上，你还是要留意一下有拉回的可能当然早上这个主持人呢他也问一个问题说，那后续有没有那个大跌的机会？就目前的状况来看的话呢，我们有说过，早上也说了，从两个角度来看，我们之前有先提醒大家，如果第一个角度是，如果你是看当天的行情的话，你只是看当天的行情的话，我们说过这个震荡幅度会加大，所以幅度是会加大的这是第一个角度那就很有可能它是会有往下走的状况是没有错。但是如果呢，从第二个角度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是从整体的这个行情来看一下呢，你说它要突然出现一个连续大跌的机会，要破前低然后继续再往下跌的机会，这个可能性其实是比较少一点的啦。所以呢，我们在大方向的部分呢，我们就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是由原本的偏空看待修正成这个中性偏空看待因为目前看起来呢，它确实呢这个空方的力道也有在减弱的迹象当然，如果你想要知道一些更详细的这个解盘的一些资料的话呢，我们每一天呢都会在我们的这个 FB 的粉丝团上面呢有贴一些文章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去搜索一下这个粉丝团在 FB 上面我们每一天都会有更新一些资料在上面，你可以做一些参考了好，接下来就来看一下今天收盘完之后呢，那大方向又该怎么看待？它有没有继续做变化呢？其实是没有变化的就跟我们早上连线的时候说的一样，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为什么这么说呢？来，我们来看一下电视的画面这个图大家应该看了很久了应该都知道三大法人在现货的买卖超的状况呢，其实跟期货的指数呢有高度的正相关，我们也说过了不是吗？前几天你看往上涨的时候，我们是提醒你了，这个量能没有跟上来，所以要继续往上走的几率是很低的，所以它就拉下来了不是吗？当上涨的时候，会有很多人说这个时候已经是止跌了，要开始做一个偏多看。但是我们也提醒大家，不要看涨就说涨，不要看跌就说跌。我们一定要注意到什么？注意到三大法人在现货买卖超的状况，再搭配上指数的变化来做一个判断嘛。那目前我们的方向有没有改变呢？我们的看法有没有改变？没有我们仍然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今天的指数很明显的看得出来，其实没有什么变化只有这个小小跌了3点而已，它几乎是一个走平的状况。
那再来看一下量能的变化。前一天我们从11月份累积起来，这是累积数字哦，不是单一天哦。从11月份开仓以来累积到这是19号的状况呢，三大法人呢在现货呢是卖超了184亿哦。到了今天继续累积数字的下来呢，是有一点缩小哦，缩到了169亿哦。当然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幅度仍然没有很大哦。虽然是有缩减，卖超的状况是有缩减的迹象，但是呢这个幅度真的没有很大哦。当然指数也没有什么变化咯，所以呢这是一个正常状况哦。因为呢我们说过咯，三大法人在现货的买卖超状况跟期货的指数是有高度正相关的，所以呢今天仍然是这个维持在这个高度正相关的状况哦。所以呢后续的看法呢，我们呢就是做一个这个中性偏空的看待哦。什么时候才会有出现一个比较大的变化呢？如果真的要转为多头的话，要观察什么呢？就很简单嘛，我们每天都一样哦，告诉大家要观察现货的量能变化。如果现货呢能够出现量价齐扬的时候，而且最好量能能够超过1000亿，那我们就可以说可能已经是在底部已经浮现了，或许后续开始会有一波往上走。当然后续能够走多少，我们要看这个力道的变化嘛，对不对？所以呢目前呢在大方向的部分，行情上的大方向呢，我们仍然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了哦。好了，这个大方向我们讲完了，接下来就要来讲一下今天的行情哦。今天是一个什么行情？今天就是一个横盘整理嘛，高低点价差大概是80点左右嘛，没有什么太大的幅度。那大方向能不能够先知道一些点位来做一个判断呢？当然是可以的，我们每天都有提醒大家，你每天在开盘之前一定要先知道三个重要的点位打在哪里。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早上告诉会员朋友们的点位在哪里呢？大家在画面中应该可以看到了吧，打三角形符号的这个数字是多少？8392，8392是最重要的位置，所以我们就以它为中心。如果站上8392，我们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如果跌破8392，就偏空看待。但是今天呢都没有跌破8392嘛，今天的最低点应该是在8396，跟它只差了4点而已哦。所以呢，严格来说，今天是一个这个震荡有一点偏多的格局。然后，当然往上走，你要留意一下上面的压力。8445，所以呢知道了点位在哪里的时候呢，等一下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行情哦。先注意看哦，先记得8445是上面的压力，8392是最重要的位置哦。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行情的走势状况是什么。开盘它是开在这里，它是不是在8392的上方？这个时候你要偏多看还是偏空看？我们是提醒你了，8392这个位置是最重要的，站上去请你偏多看待，留意上方的压力，不是吗？所以这边你是要偏多看还是偏空看，应该知道了吧，你应该做一个偏多看待哦。它在这边震荡一下之后呢，继续的往上走咯。很可惜的是什么？后续多方的力道真的没有办法接续上来，所以上来不久之后呢，它又被压回8445这边做一点震荡之后呢，又被压下去了哦。虽然你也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哦，每一天能够掌握到关键的数字在哪里，真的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因为这些点位呢，至少它都能够帮助你做一个大方向上的判断哦。这边拉上来之后呢，出现了一个转折，这个转折就是等一下我们要讲的重点哦。这个等一下再回过头来说，拉上去之后被压下来，然后呢，它就回到了这个区间震荡，震荡到最后，你看一下尾盘，虽然看起来好像有偷偷的拉，但是它也没有办法顺利的站上8445，就卡在这里哦。所以呢，能够知道点位是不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记得每一天开盘之前，先去知道一下点位到底在哪里哦。好了，回过头来讲了哦，既然大方向我们能够抓到，那今天操作的最重点，最重点在哪里？我们再来看一次画面。今天最重点就在这个地方。今天如果你能够判断大方向，还能够掌握到这个转折发生的时机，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你不就能够先掌握往上涨的这一段了吗？对不对？因为这边你已经知道要偏多操作，拉上来能够掌握到这一段，抓到转折之后还能够掌握到往下走的这一段，不是吗？后面呢就是一个狭幅震荡哦。所以今天操作的最精华的两段，第一段这里，第二段就是往下走的这里哦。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喽，怎么样能够抓到最精彩的这两段。很简单，我们一直提醒各位投资朋友们，你在盘中一定要能够做出及时的判断。怎么判断？
就是利用追加力道喽。来，我简单花一点时间来介绍一下追加力道呢，就是先告诉大家量的变化哦。我们把一根 K 棒的最高价到最低价，先用价格平均分成四个等份，然后如果在最上方的价格区间出现红色讯号，它就告诉你说在这里的成交量哦，这个时候就是量跟价配合起来了哦。这里的成交量是比其他三个地方的成交量都还大的时候，它就告诉你这个时候呢是偏多看，因为这个时候呢追多单的力道是非常非常强的。这样子解释大家应该看得很清楚了，很简单就能够分辨，就能够及时的掌握出量跟价的变化了。这个时候呢多方的力道是很强的。那如果是在这里次高的价格区间出现粉红色讯号，就告诉你这里的成交量是最大的，比其他三个地方的量都还大。这个时候他要告诉你什么，他告诉你说这根 K 棒的时间是在追多单，但是它的力道相对来说就是转弱咯，因为大家呢不愿意用更高的价格去追多单哦。很简单就能够分辨了哦，这是多单的部分哦。接下来就来讲一下空单的部分，一样把最高价到最低价平均分成四个等份，如果是在最下方这个价格区间出现讯号，绿色讯号就告诉你这里的成交量是最大的，那它要告诉你什么，他就要告诉你说这个时候空方的力道是很强的，请你偏空看待哦。很简单就能够做区分哦。最后呢就是蓝色讯号哦，蓝色讯号出现的时候呢一样告诉你是在追空单，但是不愿意追在更低的价格，所以这个时候空方的力道相对来说就是比较偏弱。所以投资朋友们，你是不是能够想象了，在每一根 K 棒的时间里面你都能够去确认一次，你不但能够确认方向是要偏多看还是偏空看，你还能够去确认力道这个时候是很强还是很弱。所以你能够想象今天的行情在画面中出现是哪两个颜色最多，今天是一个横向盘整的格局，所以你应该可以想象出来哦，今天出现最多的就是蓝色跟粉红色，因为它告诉我多空双方力道都不强，不是吗？所以你是不是很能够轻易的判断今天到底是一个什么盘？一定可以，只要你能够在每一根 K 棒的时间里面都看到追价力道给你的讯号，你就能够办得到了哦。这个很重要哦，所以我们花一点点时间来做一个介绍哦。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喽，今天的转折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够掌握住哦？让我切一下画面哦。好，来看一下。这是今天工具的画面哦，这是前面的四根 K 棒哦，我们说过了，早盘我们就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当然我们也有在这个大教室做一个提醒哦，来看一下这里有写哦。来，我们看一下字卡的部分哦。所以有写，如果有突破8432追加力道为粉红色或是红色的话呢，请你做一个偏多看待哦。所以呢，早盘呢，我们就是做一个多单的操作哦。多单进场之后，你要留意什么？留意一下追加力道的变化哦。追加力道呢，如果没有强烈的变化的话呢，我们就维持我们的多单抱在手上哦。所以来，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哦。在它走的过程当中，当然不是非常顺利哦，它当然也是有震荡，但是你注意看一下追加力道。当它在震荡的时候，追加力道有变化吗？没有哦，都是维持粉红色的哦。所以呢，我们的多单就一路的抱在手上哦。抱到什么时候该留意一下？如果它有往上突破，上面有出现新的转折线的压力的时候，你就应该要留意一下哦，看一下下一根 K 棒有没有办法顺利突破哦。如果没有办法突破的话呢，就看一下力道有没有转弱哦。两个条件如果没有符合的话，它不是转折哦。所以呢，大家注意看一下。这个时候呢，虽然没有往上突破，但是力道也没有变化，请你多单继续抱着。到了这个时候，它是不是继续的往上喷出了，对不对？你看一下，这个时候力道是什么颜色？我们把它放大一下，让大家看清楚。这个时候的力道是红色的，还记得红色要告诉你什么吗？红色是不是告诉你说多单的力道是强的，请你继续偏多看待，这样应该很简单吧，你应该不会被洗出去吧，对不对？用对的方法你就能够掌握到获利咯。好了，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下接下来的重点就到了，我们先来复习一下好了。这个时候我要教大家什么？教大家抓转折。什么转折？多转空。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多
多转空的转折，当行情往上走的过程当中，如果这根 K 棒收盘的时候，我强调是收盘的时候，上面有出现转折线的压力的话呢，就请你留意一下下一根 K 棒。下一根 K 棒如果没有办法突破这个压力，突破当然继续偏多看待，学过一点点技术分析的都知道，如果它没有办法突破的话呢，它就符合多转空的第一个条件，压力点位没有突破。这时候呢，就要来观察一下力道的变化，一样花五分钟的时间，就是这根 K 棒的时间。如果力道呢，它是由强转弱的话，也就是多方力道转弱的话呢，它就符合了第二个条件哦。两个条件都符合的时候，就是什么？就是多转空的转折发生的时机哦。所以，当你抓到多转空的转折的时候，你应该做什么动作？既然是多转空，你不就先把你的多单获利了结，做一个平仓，然后反手做空单吗？就这么简单嘛，对不对？所以抓转折呢很简单，但是也很重要。所以来，我们继续看下去，看一下今天的行情哦。当这一根 K 棒急拉的时候，来，我们把这边放大一下，让大家看清楚。当它急拉上来的时候，可以很清楚的看到画面中上面有出现一条黄色的转折线的压力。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点位。8470，我们再可以再放大一点吗？啊，让大家看清楚那个数字，8470很清楚嘛，对不对？8470，请你要留意一下。当然，我们也在大教室做了提醒哦，来看一下字卡的部分哦，这边是不是写了，请你留意点位8470，请你留意点位8470以及追价力道的变化，提醒你两次8470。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个时候要大家注意呢？来看一下画面哦。我们把这个地方把它放大一下，让大家看清楚了。既然这根 K 棒走完，上面出现压力，然后我就看一下下一根 K 棒它有突破吗？它是没有突破，它被压下来了。这根 K 棒收盘是在8463，那它是不是符合了多转空的第一个条件，上面的压力没有突破，对不对？那我们要看一下第二个条件，我们把镜头往下拉一下，让大家看一下追加力道的变化，很清楚了吧？我们是告诉你，如果多单多方的力道也减弱，它从红色变成了粉红色，就是多方转弱的时候，就是多转空的条件的第二个条件。既然两个条件都符合了，那不就是多转空的转折让你抓到了吗？这个时候你抓到了多转空的转折，该做什么动作？来，我们来看一下画面。我们在早盘这边做多单进场拉上来，到了这根 K 棒收定，我抓到了多转空，我是不是就在这个里收盘价8463附近做一个多单的平仓？那这一段不就掌握到了吗？掌握到了这段之后，然后你要做什么动作？它是一个多转空的转折，那我们就做空单嘛。它有跌下去吗？大家注意看一下，它是不是跌下去了？是不是跌下去了？当然过程中还有一些震荡，但是你注意看一下追加力道，它有再度转成红色吗？如果它没有转成红色，你需要担心吗？你是不需要担心，最多最多它就是变成一个盘整盘而已嘛，不是吗？所以呢，你的空单是不是能够一直抱在手上？抱到什么时候呢？大家注意看一下哦，这时候行情持续的往下走，对不对？但是下面都没有出现转折线的支撑，这个时候你该怎么办？很简单，我们就往上找嘛。这里是不是也有出现一条？来，我们把这边放大一下好了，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数字是多少。这个转折线的压力是在8425，画面中应该看得很清楚嘛。那我就守8425就好了嘛。它还没有突破之前，我就空单一直抱着嘛。如果它真的有拉回突破了8425，那我再走也不迟，不是吗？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哦。后续它是继续往下走还是有拉回来呢？这个时候它都还没有突破8425哦，还没有突破之前，我就请你把空单抱着，当它突破的时候我就走人，不就很简单吗？今天的操作就这样子就结束了哦，就到这里哦。这边应该很明显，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把这边放大一下让大家看清楚，它在这里是不是突破了8425？它收盘是8427，那我就在这边做一个空单的平仓，不就得了吗？所以，投资朋友们，我们把镜头稍微拉远一点，再来看一次今天的操作，是不是两段都有掌握到？这里多单进场拉上去，抓到多转空的转折，先赚多单这一段，然后反手做空单，拉下来之后到了这里，它有往上拉回突破8425，在这边做一个空单的平仓，那今天的两段不就都赚到了吗？所以投资朋友们，今天虽然高低点价差不是很多，但是还是可以操作哦。操作的重点在哪里？
抓转折。我们来再来看一次哈、哦，这边转折最重要的操作，今天最重要的步骤就是抓到这个转折。能够抓到这个转折，你这边可以赚一段多单，这边可以赚一段空单。后面是什么？后面就是一个狭幅震荡了嘛哈、哦。所以，投资朋友们，今天最精华的两段能不能够掌握到？可以的，只要你掌握对的方法，只要能够在盘中及时的判断出来转折发生的时机，我相信日后的行情不管怎么变化，你都能够及时的跟上脚步。我们说过了，行情变化非常非常快，你一定要能够跟上脚步，唯有跟上脚步，你才能够赚取到原本可以属于你的获利哦。所以投资朋友们去想一下哦，你需要的到底是什么？你需要的是不是能够在盘中在每一根 K 棒的时间都去确认一下力道的变化、方向的变化，再搭配上转折线的支撑压力。我相信有学过一点点技术分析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支撑压力应该怎么用哦。当你能够在盘中抓到这两个重点的时候，当转折发生的时候，你就能够确实的掌握了哦。就像今天的状况一样哦，能够抓到今天的转折，你就能够掌握到今天最精华的两段操作。好，我们先休息片刻，想要掌握更多投资讯息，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 02-2506-8911。金普里素钙活力，无胆固醇，无防腐剂，好饮阁袂伤滴。金普里素钙活力，钙有力。保养是关键，植物葡萄糖胺加姜黄素，金普体素关键。金补体素买一箱送四罐，要买要快哦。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 02-2506-8911。糖水扫不出来，渴望化痰真有效，补济动。行过全世界，专业旅游上用心。一百年旅行社带你世界拍拍照，享受自然奇境，欣赏建筑艺术，看见精彩世界，探索历史年轮。一百年旅行社，中价位高品质，刚好你真亲切的服务。痰水扫不出来，渴望化痰真有效，补济动。谁是第一个登上月球的？饮料宝矿力水的梦想登月行动。Let's go to the moon！ 我想当太空人、造型师、国侠老师。写下梦想，宝矿力帮你送上月球。Yeah！ 还有机会到美国游 NASA， 宝矿力梦想升空。谁是第一个登上月球的？饮料宝矿力水的梦想登月行动。Let's go to the moon！ 我想当太空人、造型师、国侠老师。写下梦想，宝矿力帮你送上月球。Yeah！ 还有机会到美国游 NASA， 宝矿力梦想升空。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 02-2506-8911。欢迎大家来看到，今天期货是同步小跌的，而且现货的部分量仍有点萎缩。厉害，看一下今天三大法人筹码面的变化，请恩奎老师来替我们分析一下。好，最后一点时间，我们来看一下三大法人在筹码的变化。来看一下电视的荧幕哈，先看一下这个自营商的部分哈。自营商呢，今天是加码了多单，但是加码的幅度好小哦，只有100多口而已哦。那目前净多单呢是270口哦。再来看一下它的成本呢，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哦，因为它的量实在是太小了哦。它的成本是粉红色这条线哦。再来看一下结算价是在这里哦，那它是做一个偏多操作的，所以可以看出来它是有赚钱的哦，但是这个赚的这个幅度不大。
那它的这个量呢也很小，只有270口，所以这个自营商的部分呢，我们就做一个中性的看待哦。目前看起来还没有什么参考的价值哦，因为数字太小了。接下来来看一下投信的部分哦。那投信呢，今天是回补了空单哦，偏多操作了100口，当然这个变化也很小了哦，只有100口。目前呢还是留有净空单8200多口哦，数字还蛮大的哦，水位还蛮高的。再来看一下，这里是它的空单的成本哦，平均成本到这边。那今天的结算价是在这里哦，可以看得出来它的空单是出现亏损的状况哦，但是这个亏损的幅度看起来好像也不是很大哦，但是它的水位还蛮高的哦，有8000多口，所以呢，我们原本呢，在这个投信的部分应该要做一个偏空看待，但是呢，因为它出现了亏损哦，所以呢，我们就把它修正一下，改成做一个这个中性偏空的看待，这是在投信的部分哦。接下来就来看一下外资的部分哦。那外资呢，今天是调节了多单哦，今天是减码多单2400多口哦，但是目前呢，净多单的水位呢还是蛮高的，有在这个17000多口哦。再来看一下呢，它的成本是黄色的这一条线哦，这里是它的成本，那这边是它今天的结算价，可以看得出来外资是赚钱的哦，当然这个幅度没有很大，然后赚钱的幅度没有很大，但是它的口数很多哦，有17000多口，所以呢，就外资的部分呢，我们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哦，因为它的水位实在是有点高哦，17000多口，所以外资的部分呢，我们做一个偏多的看待哦。再来看一下这个，如果是从12月份累积起来的买卖超三大法人状况，这是12月份的合约哦，来看一下，自营商呢目前呢是累积的卖超22亿，投信呢是累积的卖超2.7亿，外资呢是累积卖超32亿，三大法人都是偏空操作哦，所以呢，三大法人在12月份呢和这个累计起来的卖超数字呢是这个卖超57亿哦，这是12月份哦，不要搞错了哦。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从11月份就开始做一个统计的话，就是我们在这个节目刚开始的时候给大家看的画面，这是从11月份开始累积起来哦。目前三大法人呢是累积卖超的有169亿哦，它还是出现一个偏空的操作哦。当然哦，今天的指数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哦，几乎就是走一个横盘整理哦，只有小小跌了7点。那它在这个买卖超的部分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哦。当然，这个卖超的幅度是有一点减小的状况，但是幅度真的也不是很大。所以后续大方向怎么看待一样哦，我们是做一个中性偏空的看待哦，稍微做一点修正，原本是偏空看待，现在是修正成中性偏空看待。还是提醒大家，后续如果要出现止跌，真的要开始往上走的话，现货的部分一定要出现量价齐扬的状况，而且量能一定要维持在1000亿之上。在这个状况还没有出现之前呢，还是请大家保守看待。好，我们看到呢，今天现货虽然还是守住支线，不过目前看起来哦，这个量呢还是始终出不太来，因此下个礼拜能否加量齐扬，就是下周台股的关键了。想掌握更多期现货的后续走势，请持续锁定股海大赢家。感谢收看，拜拜。